加州典型的地中海型气候，夏天日照长的优势对水果来说容易光合作用累积糖分，尤其在中部的 Fresno。最著名的加州农业大镇，也是最大水蜜桃产区，有位台湾人在这占尽300公顷地，种了10多种水蜜桃。像这样子的一棵树，我们会控制在250个水果，250个蟠桃。然后呢，像这样子的成熟度呢，刚好就是我们要的大概8分熟。连一棵树结几颗果都要掌控。汪松林坚持的原因，是因为每颗水蜜桃养分得平均，尤其又要跨洋卖回亚洲，最忌讳送到客人手中过生或过熟。通常的话，大家都会把水蜜桃在这个篮子里面放到满。那我们的话，我们就是只会把它铺到底下一层，我们就不再放了。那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不希望说这个水蜜桃放在另外一个水蜜桃上面，这样子会造成它们的摩擦，会造成它的那个表皮的损伤。汪松林从小就跟水蜜桃一起长大，因为爸爸就在南投清境种水蜜桃养家。他大学毕业后到美国加州经营水果进出口贸易，但随着工资提高，厂商省预算，品质跟着差。8年越做越灰心，决定买地自己种。但人生地不熟，哪这么容易？因为我们主要是在台湾的经验，然后可是，在台湾的话，我们的种植我们完全是靠雨水，所以我们并没有说每个礼拜有几次的要浇水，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连浇水该怎么浇，我们都不知道。然后，尤其是像在台湾的种植，主要就是跟着地形走，在山坡上面种，有地就种。在这边的话，你是需要去规划的，比如说你的行距要多长，你的树跟树之间的距离要多长。台湾的果农经验到了加州，通通不管用，连施肥多寡也因为地形不同，得从头摸索。但他们反而在这过程找到自己的方法。在加州种水蜜桃，除了阳光跟水分是非常重要的因素之外，要把每一颗水蜜桃都种得这么大颗，而且里面的水分还要非常足够。它最重要的关键，其实就在每一棵树下面的根。我们要放很多的矿物质给这个树使用嘛。那像这些白白的沉淀物，大部分是钙啊、镁啊、锌啊、铜啊、硼啊、钾。最主要要让它这些矿物质可以吸收你必须要放很多的活菌在土壤里面，那活菌就会让它的那个土壤变得松散，那这样子的话，它的根很容易长。在整个加州 Fresno， 只有汪松林用养根来种水果，连抓害虫也崇尚自然。地鼠会去吃树的根嘛？那树的根对我们很重要，它是那个养分的吸收的来源，所以我们就养了很多的猫头鹰在这边，然后它可以每天晚上就出来抓地鼠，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不需要用一些毒药去毒害地鼠Please tell Sergio, for those big vines, I know the inside is a lot looser, a lot more loose, but the outside we need to pay attention. 开始会接触葡萄，其实是刚开始的时候，有一个朋友他是一个 salesman， 他问我们说，我们要不要种一些葡萄？那我们才想说，那也不错，我们再多一个品项。汪松林的另一片天地是一串串硕果累累的葡萄。像我们为了要让它的那个养分比较集中，我们会把像这么一大串的，我们会把它给剪小一点，比如我们把它剪短一点，然后我们会把它空隙把它剪出来。那这样子的原因是让它每一个养分可以集中在所有的那个葡萄上面，让它每一个葡萄它的品质是很平均的。跟水蜜桃最大不同是输出的市场，水蜜桃有80%销回台湾，而葡萄则是海外游子最想念的味道。
有50%产量都在美国本地卖。return 比较好的是飓风，因为飓风的话，它有它特殊的香味，然后在美国啊、加拿大这些华人市场啦、韩国人市场啦、日本人市场，那亚洲人对这个东西都熟悉，然后他们吃，他们会想到那种家乡的味道。因为机器的筛水的话呢，水果是必须要在生产线上滚的。我们不喜欢这一点，所以我们就一直都沿用手工就筛水。用机器的话，表皮会比较没那么漂亮。汪松林说，从2004年开始在家中种水果，到现在每年都还在做中学，包括跟着暖冬气候改进品种，或找出自己在这农业大城中的一席之地。像我们刚开始进来做水果生意的时候啊，我们其实就必须要想说，我们必须要找出一个特色出来，所以我们开始我们就是全部都是空运的。因为如果说我们要跟人家比价格的话，我们根本比不过人家老公司他们拿的价格比我们好，然后他们量比较大，价格比我们好，其实我们根本就赢不过他们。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不可能赚钱。在本来就饱和的产区销价竞争，比不过大公司赔钱卖的风险，只能试试看高端市场，开拓新路。以前的做法都是，你刚开始可能刚出来的时候走空运，然后之后呢你就送海运了。那可是问题是送海运的话，你的水果必须要采的比较绿，你采的比较绿，你才能够冰那么久嘛。而且你经常到的时候，它的那个水果品质不甜。不管你量多量少，我们就是刚开始的时候，虽然量少一点没关系，那我们就是要走自己的特色，我们就是要采熟一点。不同于欧美人喜欢把水蜜桃做成派或奶昔，亚洲人习惯整颗吃。需求自然是甜又低酸的白肉品种。竞争激烈的市场，汪松林用独特的种植方式，另辟一片水蜜桃天地。